港星薛凯琪6月2号到电台宣传新歌《所有下雨天》，菲欧娜表示歌曲是送给所有自己爱的人，又说如果自己明天就死掉，自己也会知道自己曾经遇到过爱的人，说的貌似有点严重啊。被问到这个人是否就是房祖名，薛凯琪就大卖关子。我觉得因为就很敏感，敏感在于我今天出来是宣传我的歌嘛，那所以就把任何的名字说出来，无论他是圈内圈外的都不好，因为我卖的是就是歌，然后歌里面是我的心情，但我卖的绝对不是一些绯闻，或者是把别人的名字就是拿出来做宣传赚钱之类的。那所以我觉得那个人是谁不重要，那最重要的是我把这一首歌送给他还有上帝，就是给了我一个机会去学会爱。其实薛凯琪近十年来遇到的绯闻还真不少，而且堪称是中西合璧，老少咸宜，不过大多都是大家捕风捉影，薛凯琪一一以好朋友和好兄弟相称。不过跟身边的男生几乎都可以称兄道弟的女生，往往就是最难找男朋友的。很多观众媒体都很担心我，就是未来老公是谁啊，你的伴侣是谁啊，我都不担心，因为我知道就是上帝会安排最好的给我。我会期待，然后我会有信心。对，优酷全娱乐香港报道。港星薛凯琪6月2号到电台宣传新歌《所有下雨天》，菲欧娜表示歌曲是送给所有自己爱的人，又说如果自己明天就死掉，自己也会知道自己曾经遇到过爱的人，说的貌似有点严重啊。被问到这个人是否就是房祖名，薛凯琪就大卖关子。我觉得因为就很敏感，敏感在于我今天出来是宣传我的歌嘛，那所以就把任何的名字说出来，无论他是圈内圈外的都不好，因为我卖的是就是歌，然后歌里面是我的心情，但我卖的绝对不是一些绯闻，或者是把别人的名字就是拿出来做宣传赚钱之类的。那所以我觉得那个人是谁不重要，那最重要的是我把这一首歌送给他还有上帝，就是给了我一个机会去学会爱。其实薛凯琪近十年来遇到的绯闻还真不少，而且堪称是中西合璧，老少咸宜，不过大多都是大家捕风捉影，薛凯琪一一以好朋友和好兄弟相称。不过跟身边的男生几乎都可以称兄道弟的女生，往往就是最难找男朋友的。很多观众媒体都很担心我，就是未来老公是谁啊，你的伴侣是谁啊，我都不担心，因为我知道就是上帝会安排最好的给我。我会期待，然后我会有信心。对，优酷全娱乐香港报道。